在最近國家提出了構建雙循環的發展格局，對一眾受環球經濟衰退和中美貿易摩擦打擊的港商來說，當中的內循環會是他們出口轉內銷的大好時機，亦都是大勢所趨。不過很多業界的朋友反映，要打入內銷的市場其實真的很不容易的事來的。首先呢，港商呢過去呢是主要是出口歐美市場為主，而且呢是大部分是 B2B， 要他們轉換的市場呢，除了是產品設計和功能都要改到能夠迎合在內地消費者的口味之外呢，還要呢是重新建立一個銷售的渠道。對於沒有這一方面的人脈關係，又不熟悉當地的銷售網絡，以及好像直播帶貨這一類推廣方式的港商來說呢，真的很難，尤其是在資源有限的中小企就難上加難。在日前，行政長官在施政報告提到廣東省和香港會合作推出 GoGBA 的這個平台，為有意進軍在大灣區的港企呢是提供諮詢、培訓和企業對接這個服務，這個是一個很好的開始。我們希望類似這些穿針引線的服務日後可以擴展到其他地區的地域裡面，甚至無不妨在不同的省市舉辦好像上海進博會這類具規模有認受性的展覽會，專門推廣香港的產品。另外，政府亦應該加強對港商向電商網銷方面的支援。資金周轉是做生意的命脈，但同內地做貿易，將其一般比出口去其他地方咧，係長好多。真正收到錢，可能係喺出咗貨好多個月之後，而拖數、走數呢啲咧，亦時有發生。所以業界希望香港稅務局可以加大港商喺內地市場嘅受保範圍同埋承保額，幫助佢哋減低風險。最後，大家都應該聽過，內地有好多五花八門的稅項和徵費，審批的手續亦都相當之繁複，還有盜版、侵權、這個知識產權等等的問題。在這一方面呢，只有特區政府才能夠幫到我們拆牆鬆綁。現在廣東省在某一些的香港註冊的中成藥，可以通過簡化的程序在大灣區註冊和銷售的。我們希望將來會有更多大灣區先行先試這些措施，例如一證兩認、先銷售後繳稅，為港商參與內循環提供方便之門。